韩国人气女团 G-IDLE 近期以全新第六张迷你专辑 I Feel 回归，主打歌 Queen Card 更是掀起热潮，洗脑的副歌搭配有趣的舞蹈动作，在网络上吸引了许多人挑战。近日官方公布了一段影片，其中金建彤为台湾之光的 TWICE 周子瑜，而同场的还有 G-IDLE 泰国成员 MINI 以及 TWICE 日本成员 MINA， 四人分成两组进行 battle， 舒华更搞笑的对着镜头疯狂扭动，子瑜也放下偶包一同放飞自我，有趣的画面让人忍不住会心一笑，女团间的好感情让粉丝也纷纷许愿，期待会有下次的舞蹈合作。一万一，才一万一，我直播怎么才可以一万一？啥呀？我过期了吗？这么快？不是吧？太夸张了！看来这时候也会要来。老师，你这这样找我，超可爱的哦！这样找我，可完全看不到我。可是我们很近，然后他没看到我。结束之后，然后我就传影片给他，然后都没找到我。然后我说没关系，没有关系。怎么穿睡衣？你不要穿什么？在家办你要穿什么？你在家穿什么？穿高领吗？还是你穿外套？我在家是穿睡衣，不然今天有点太内双，对不对？今天超内的，到底内什么？好啦。很漂亮吗？怎么穿睡衣？你不要穿什么？在家办你要穿什么？你在家穿什么？穿高领吗？还是你穿外套？我在家是穿睡衣，办一下怎样？没有，昨天到后面，然后就有他一个环节，他们是不是在舞台上？不是在舞台上表演，是在他们会搭一个。搭一个东西，然后在光那个什么，在那个坐席那地方，会有个那个车，这样搭一个车，然后这样让那个艺人们在那个上面表演，跟粉丝互动的那个环节。然后因为我们就亲朋好友那个区嘛，就是被邀请的，然后就坐在那边，然后我就来，老师就。就这样正找我，超可爱的哦！这样找我，可完全看不到我。可是我们很近，然后他没看到我，因为我拿手机这样拍着。然后我还选这样搭上去。但他其实有眼睛有对到，但他应该不知道是我有戴口罩，然后手又挡住。然后我就看，然后我还到放结束之后，然后我就传影片给他，然后都没找到我。然后我说没关系，没有关系。然后我就还开玩笑说。我说啊，我这么高，你怎么看不到我？你怎么找不到我？我那么高哎、欸，刷会直播多久？来，各位真粉，给我高叉，我会直播多久？我这个人，我会直播多久？这个问题你问得下去？第一次看哦，像几个人？一万一，才一万一，全部给我分享，全部给我分享出去，才一万一，我直播怎么才可以一万一？啥呀？我过气了吗？这么快？不是吧？太夸张了。来了！
创意电报进行，蹦蹦草莓撞撞撞，开始喽！好来，婉婉儿 ，Go！ 好险哦！哇，加油！好，好，很棒哦！好。哎。叔啊，你不要这样发脚，叔啊！哇，你发什么这样子？哎，我觉得他有谐星的 potential。他昨天说他是综艺天后。三零哎哎哎！好，发球嘞！加油加油！哎，太好笑了吧？你看他，你看他，你看他，我觉得有机会，我觉得有机会。有点像跳舞的那种。有点像跳舞的那种，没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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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插板插板，你可以近一点，然后跳出去，跳出去可以，对，因为在你都在圈内发球 ，OK， 啊对对对对对对对，哎呦，对对对，跳的有啊，哎，蛮拜呀，蛮两个哎，落空哎，哎，输了输了。对丢自己啊！你丢接近了，然后弄的时候要喊一下丢你。好来，我们 go。没有那个命啊！哎，滚进去的算吗？这太难了吧！丢自己，丢自己。哎呦！来了来了，越来越接近了。好 ，OK， 哇，加油！一次进，一次进。哎呀！快点！不要！苏啊，你看到了！不要！快点！加油！苏啊，来了来了！同步，同步，好。还没说，还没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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那还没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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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太夸张了，好不好？我蛮会丢的，你好厉害啊！不要夸奖别人啊！好像，加油！有，有，有，有。平手，平手，平手，再来，再来，再来，好！哇，你看斩草不除根，春风吹又生，加油！加油！给点压力！哎呦！真恐怖！在吸盘，要不要吸到你？怕什么？加！加！他没力了，你可以。又要想了，来了。又要想了，来了。放一天炮，放一天炮，来一请，来请放炮。我说没有机会了吗？没有没有，来，来，好强啊！你要脚香而已，你要让我有心理准备。OK。你要让我有心理准备哦。三。一个人，你还是讲一就好。对呀。你还是讲一就好。你准备。我吓死。三二。啊！啊！哈哈哈哈哈！啊！我是什么？我是你。哇！我有我自己啊！神的力。